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马，俺嫂喊我去给她摘葡萄果嘞，再搭个大把手，顺便呢也弄几个尝尝。成天那嘴拉住那地，你有本事别吃一会儿了。开动员了，嫂。哦。够了，够不着呀，这梯子。够。不用放了，嫂。别拿了，让小娜站好了都中。我站好了都乖，不用放那了。他们下盘稳，大腿粗，搬不到。这鸡蛋结实说，你看你这给出油了，结实说了，你这把结实锅可大可大了，我咱不管那个，没有几道黄，真轻。今天做那枇杷膏都是用这做的，那籽儿一去，用的止咳呗。嗯。是我做的，咋着啊？有点酸了还。我养个黄灯的，他说他到这说黄灯了，就快过去了，就是黄灯摘的。我前面有块地，我这给他点摘的哟，不肉酸。那点摘的多，少了也黄。这上镜的怎么？老黄，这都不老黄，这摘的整了。嗯，摘整了，五年前这俩摘了，就上了俩摘了三天了。酸不酸？哎呀，我看你之后嘴里流水儿。中了啊！我这想不住。想不住。麻子，好好。可对你的胃哦。我吃了可对我的胃呀、啊。酸酸甜甜的。嘴一酸掉。小辉儿，这得吃完了。吃完就吃完呗。你闺女想认生呢。打扰，有我朋友给我说的是，他的不叫二哥很领我呢，他说你俩笑起来太像，咋弄啊？他们这像不叫领我？俺的闺女不像我咋弄？宝贝儿，舔着了吗？舔的沾嘴。那我可不能吃，摘着咋吃饭呢？你不好意思，那个水一冲都又开了。哎，没福啊！那里我还是个带虫的。嗯，这不好意思，都有窟窿。都有，它是那个糊，不是虫。那里可大点糊。有糊里头，可甜。我尝尝，没吃过。可甜，他还说。长了这么大岁数了，还没吃过，这是啥是枇杷？我也是今儿头一回吃，以为吃真甜。你也吃了？呀，可甜！哎呀！别瞎掰，我这活着，我老婆老太婆了，知道吗？妈，我说，虽然哄你这枇杷吃的好，你知道吧？你看这我还不能扔呢，吃了了还。吓我了，我就这咱妈不吃。哎呀，坏了，别都给我了。我就说没人吃吧，他也不行。我吃了吃，我也有点酸。他说不酸不酸的。嗯，不中。我看，我吃了倒牙，今天汤我都喝不成。都让没人吃。自己可吃了吧你？起来，起吃。你不要早餐，他不吃，他比我还不吃酸的。不早餐，他不吃。妈妈，你吃个好东西。酸吧，对呀，看看我这说没人吃，没人吃。是酸的，你说也，我问想要。你要搁那管更不叫他吃，自己。没到岁数了还咋着？那就是现在没到岁数，那跟咱吃都是黄的呀，都黄肉的。咱放洗了了，不洗了了，洗了都得吃完再上桌的。不吃了我坐这吃，谁都不让。你说说，这么好吃的东西。没人吃了，我给他洗好弄好。我估计咱爸呀，他不吃了。你说对了，他不吃。哎呀，好吃吧？好吃啊。嗯，好吃都中。肯定好吃。嗯，坐这刚想吃饭啊，程老板，这些筐都是你的，今天晚餐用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给你吧。
我不吃，实在吃不下了。哎，剩了个青的，实在吃不下了，来份肉就妥了。哎呀，对不对？这东西我也不能浪费啊，是不是？我吃了现在我有我这我再也不想吃这东西了。吃多了又吃上了都怨恨，我跟你说，怎么出息呀？还吃上了怨恨又怨恨，你不说自己也老好吃了。